上网啊，仔细看好了，啊，爆满了，哇，好多虾，特别精彩，红蟹，啥都有哦，爆了爆了，哇，大家看一下，这碗就不得了了，哇，那些红蟹、南瓜蟹活蹦乱跳。跑到前床了，哇！又有这么大的鳗鱼，哇！南瓜蟹，那种南瓜蟹特别多，这网全部都是那些白虾。过来这边网看一下，仔细看，仔细瞧，爆汤，哇！红蟹哦。哇，拖到一个地笼，呀，那看一下红蟹，这个是母的了，南瓜蟹特别肥，哇塞！来看一下，这么大的白虾，哇，那个膏满满的。起码有3两多这个白虾，啊，这里也有藏了好多那些南瓜蟹在里面，要翻一下才行。哇，好多那些带子螺，哇，要有一个高螃蟹，那看一下这个螃蟹，长满那些生蚝了，特别老了。很快都不行了，大概1斤左右。要帮那些中间里面有没有藏着大鱼大蟹在里面？要是这么大的白虾，鱼虾最高了，要个黑鱼虾，哇，这么大的黑鱼虾很软的嘞。墨鱼、南瓜蟹、带子螺，这碗那些虫鱼也很多了。这么大的带子螺在市场里卖，起码卖到8到10块钱。哇塞！这种白虾简直是用它来煎、来锅煎，特别爽。太小了，不要把它们。南瓜蟹、带子螺，鳗鱼特别多，鳗鱼就厉害呀！这种鳗鱼好利有情，挑网线给你看了。这鱼蟹网抓那些红蟹啊、南瓜蟹，挺大的了，要把它绑起来去打养先了，不然全部死掉啊，就卖不了钱了。哇，有个琵琶虾，这么小的琵琶虾，还是活的呢，把它放了，太小了。
这条金骨鱼啊比较少，不是挺肥的。这一下网就摸了这么多黄花蟹、红蟹啊，膏蟹都有，老蟹，先拿去打烊了。这一下网全部挑完了，过了3个小时过后挺好了。啊，给大家分享一下，这些是水煮鱼、沙丁，也有一个这么大的黑皮虾、皮皮虾，哇，还有半斤左右，带骨螺、胖皮墨鱼，这么大的墨鱼。这些是青鳃鱼啊，白虾、对虾，这些小虾、晒虾干特别好吃。这里再把没撞到这里，要把它冰好了，倒在这里冰好了。哇，大的比较大。